回到节目当中，继续跟大家分享新西兰方面的新闻。这一次访华当然是新西兰的重头戏。刚才也跟大家提到 Chris Hipkins 有一点点紧张，所以呢，出行前一定是要做好充分的准备的。那怎么准备呢？不能掉链子，所以去了2架飞机。究竟怎么回事？刚刚在整点新闻的时候，可能大家多多少少也听到一些，昨天应该也听到耳风了吧？就说为什么总理出访一次要去2架飞机，而且是2架大飞机啊？我们来看一看具体内容究竟是怎么回事。是，我们来了解一下哈，就是6月25号的新西兰的总理是开启了为期1周的访华之旅啊。那么根据行动党的党魁的透露呢，新西兰政府是吸取了之前的教训，决定的是派出1架备用的军方飞机是飞往中国，以防的 Hipkins 乘坐的波音757飞机再一次的发生故障抛锚。那么这样做呢，仅这个燃油一下就得多花费15万。那么今天早上听到最新消息呢，这个备用的飞机没有飞到中国了，后来呢是飞去了马尼拉，然后发现呢，这架飞机没有中途抛锚，顺利的抵达了北京，所以说呢，那架备用飞机又从马尼拉返回了新西兰，但的确是去了2架飞机，而我们的这个空军的这一架757的飞机也绝对不是第一次了，否则也不会去第2架，它真的是呢把我们的总理、前总理、什么前总理搁在过各种不同的地方，然后被各种不同的领导人救回来过。用救当然是打着引号的，不至于用救，但是的确是把我们的总理就搁在那儿过。对不对？而且这里有一个数据讲的就是说的，这个2架飞机服役时间都是超过30年，那么出现数千起的机械故障和6起的安全事故。比如说算大家最了解的一次或者记忆犹新的一次吧，离我们比较近的就是在2019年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还是前总理杰辛达·邓他结束了澳大利亚的访问之后，然后不就是把这个他坐的飞机因为故障需要维修，所以就把它搁置在那儿了嘛。还有一次是去南极，大家还记得吗？然后呢，这架飞机又坏了，所以说呢，他是不得不坐的是意大利的飞机回来的。还有一次他坐马克龙的飞机，大家还记不记得？然后说跟马克龙有机会。还有跟谁？还有跟加拿大的那个总理特鲁多，不也是坐着人家的飞机嘛？都是因为我们自己的飞机出现了故障，所以这个故障这件事情，尤其是我们新西兰这个空军的这2架飞机，大家只要是听新闻的，绝对都听过，多多少少听过1、2次，在不同的地方它都出现过故障。所以说呢，对于 Chris Hipkins 来说，这么重要的一次国事访问，哪能让自己掉链子？所以就去了2架飞机。但这件事情被曝光之后呢，的确是对工党政府来说呢，面子上不太好看。主要的原因有2点，第一点呢，就是因为那我们的这个工党大家也知道，由于他可能也跟绿党合作，再加上他自己的理念是对比如说燃油方面的一些碳排放啊，各个方面的对环境的污染啊，是非常气候变化是非常强调的，而且也是一再在攻击嘛，就说反对党当时在执政的时候没有把气候变化放在首位来考虑。可是呢，你说你这出访一趟派了第2架飞机，那碳排放这个起码从面子上的确是不太好看的。是，而且有人也讲到工党呢是关注面包黄油的问题啊，但是呢这一次2架飞机给人的感觉也是浪费了纳税人的钱呢。而且大家就说好，你觉得这个丢人不能丢到别的国家去，对吧？尤其去中国，我们绝对不能让中国的派中国飞机来救我们新西兰的总理吧，这不行。所以说呢，我们派2架，那起码也能够在面子上说得过去。可是另外一方面，如果你真的考虑到这一点，那干嘛不租1架飞机呢？我今天早上也听到很多的这个采访，就在说租1架波音787的飞机没有那么贵的。如果你觉得重新买飞机来不及，或者觉得太费钱，那你租1架好不好呢？是不是比如说真的是2架飞机一起去到中国来的要便宜呢？如果你觉得不保准的话，而且这2架飞机说实在的，30岁的高龄了，对于飞机来说，我听到今天早上采访专业的，也就是飞机的那些机械师，他就说连想修的部件都已经买不着了，对，时间太久了，就是你想要找这个想修都有点黔驴技穷，就是没有东西可以用来替换了。那这2架飞机为什么不换一换呢？我们来看在这2架飞机上我们花了多少钱好不好？是，我们来看看这里就讲到说的，根据这个维修的成本还有机械故障的这种详细的信息，就发现从2017年的10月到去年的年中，就是中期的时候的新西兰空军这2架波音757的维护的费用是超过了
7000万纽币。那么最新的这个数据就显示，这2架飞机大约是每个月都会出现一些安全故障。所以3000万，不是7000万呢，在这几年当中，买飞机到底要花多少钱？我们花了7000万在修这几架飞机，每个月都出故障，现在一出去要出去2架飞机，我们好不好换一架飞机啊？对这件事情呢，当然我们也知道了，这个其实作为执政党，谁都不愿开这个口。在自己的执政期间去换飞机，花这一笔钱，是为了说，比如说出国访问的时候不会出现故障。我估计在这种大选的时候，谁也不愿意开这个口。对吧？而且刚才小娇讲到费用，我还真是看到有这样的一个资料，说的是另一种选择的花费最多就是600万购买一架新的飞机。购买飞机是600多万，我也记得可能也就是100万吧，不肯定上不了1000万。我们修飞机花了7000万呢，我们的听众观众这么多倍，10倍以上的。这个是我们这也都是纳税人的钱呢，所以我不知道听完了之后，作为纳税人的我们是不是觉得应该给总理或者给我们国家的政要们换架飞机了？是，其实还讲到另外一个问题，除了费用之外啊，有人就讲到说气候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有人就说了，你上周还在批评拉克森有关于特斯拉的这个话，对吧？那你这一次呢，2架飞机给人感觉就显得有些虚伪了。所以说呢，这个也不是说只是执政党的问题，反对党在问到，比如说同样的问题问到 Christopher Luxon 的时候，他也表达了说他没有这个意愿说要马上换飞机，因为根据呢介绍是说这个飞机要到2028年、30年。才会真的退役，就是在那期间，这未来还有4年呢，也不知道。你看，我们过去2017年到现在花了7000万，我们额外是不是还得花出去个几千万？对，起码个5、6千万得有吧？是，我们要不要买一架？对啊，其实我看到这个有一个高赞的点评啊，评论他就讲到，他说2架飞机打个问号，我这周连给车加满油的钱都付不起了。所以说呢，的确这是一个在大选年，大家作为领袖都不愿意张口，不想自己呢感觉好像是为了自己嘛，然后花纳税人的钱买了架飞机，但问题就是你修飞机那个钱真的不如买一架。那么问到 Christopher Luxon， 他也是表示说没有立刻要宣布换飞机。但他表达了说，如果是他可能会选择租飞机，不会让2架飞机一起。但这个有点马后炮了，说实在的，如果真的是他，也说不好会怎么样。所以说呢，反正这件事情对于我们这一次总理的出行来说，面子上的确是不好看。为了保住面子，不让自己搁置在哪儿，然后被别的国家的飞机救，但是呢，你同时出去2架，对于自己，比如说之前的一些承诺呀，对气候方面呢，或者在比如说经济方面的考量来说的话，可能也都有一点说不过去，对不对？其实呢，也有人就讲到，如果说呢，反对派，也就是我们讲的国家党在执政的时候啊，就买了这个新的飞机，可能就不会有这一次的备用的这种情况啊。是，但是就像我刚才说的，谁也不愿意开那个口，就感觉好像这个东西是为自己嘛。没错。但其实说实在的，如果你要看到这个数字，哪是为自己，这也是为我们纳税人省钱，对不对？对。这个老古董啊，30年的，真的。该退役就退役吧，好不好？好了，是这样，因为已经来到了8点59分了，我们必须得稍作休息一下，来听几则商家好介绍。那广告回来之后，进入到有话慢慢说，还有很多其他的新西兰新闻要跟大家分享。比如说，我们就会讲到福利方面，昨天政府又发糖了，这次是发了什么糖呢？而且我今天早上听到一个非常惊人的数字啊，说是在过去的5年当中，其实我们的福利上涨的幅度达到了48%。而且是经过了通胀调整之后的，还上涨了48%，究竟是怎么回事啊？我们在有话慢慢说的时候再跟大家分享。